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来到我们鼎盛置业的房产生活频道，我是 D。好，大家好，我是小吴。在这里，我们专注分享澳洲第三大城市布里斯班的房产和生活。这周这期聊啥？房产生活？聊一下在现阶段怎么买房吧。这期视频呢，就是短平快。我们这期应该是聊讲买新房是吧？买地吧。买地 ，OK。买地最近大家如果真的有去市场上面去好好的去买的话呢，会有个体验啊，就买不到啊。对于这样的买家啊，有一个忠告就是什么呢？就是如果你真的是想买地的，对于目前市场这个火爆的情况呢，有一定的认知啊，但是呢，还是想趁这个价格没上去，价格现在说实话已经上去了，好吧？趁价格走得更高之前啊，如果你真的是想认认真真买一块地，尽早的入市盖房子的话呢，把定金交到啊鼎盛置业手中啊，我们不是骗钱啊，这个视频真的不是骗钱，真的是只有这样才能买到心仪的地啊。我已经试过不止应该四五个项目吧，我都试过啊，都是一样的情况啊。新开盘，开盘出来要么就是地都没了，要么就是剩下的地客户看不中啊，都是那些要么特别窄的啊，要么就是缺角的，形状很奇怪的，要么就是拐角的那种，造出来房子就造特别小的那种。跟大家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啊，周末，现在一呢是土地供应量比较少啊，因为太火爆了，有的都被卖掉了。要么就是那些前期不是有一个什么建房补助嘛，就很多土地开发商的那个土地供应啊，都在那建筑补助的时候就已经被消化掉了。所以现在呢，说实话，土地供应也一是不足。第二呢，他觉得现在火爆，我也没必要一下放很多出来，我就慢慢放，因为我知道我每放一批就一定会被收的，就一定会被全部销售完，他不会一下放很多让大家有的挑，就是要给你一种紧迫的感觉，货不多。它是市场买家加上卖方三方博弈最后造成的一个状况，就是这样一个状况，你认也得认，不认也得认，反正就是这个样子，大家都这么玩。你觉得你不服，你可以不买，还有别的人会买，就这样一个情况，好吧？这个礼拜六啊，有黄金海岸有一块地出来，黄金海岸在差不多之前我跟大家提过嘛，库莫的地方啊，有一个它是那个土地开发呢有一段时间了，一块新的地出来，一共是18，一批地差不多出来18块，我看到因为没地卖嘛，所有的中介都跑去卖那地了，中介比地还多。那中介的消息总比你买家要靠前嘛，中介都打过头买不到，那你买家进去更买不到。啥情况呢？就是18块地出来，20分钟之内已经收到了70份意向表，他就直接说今天不卖了，大家之后排队吧。啊，也没有什么之后什么能退的定金。之前我跟大家收钱，我还跟大家说这个钱是可以退的，可以退的2000块钱。很多客户都不愿意交，那么现在交钱是什么？交5000块钱不能退，就你要出合同你就直接出，你要么就别交钱，你就把你的信息告诉我，你就排队。就比方说我问海底，我说这块地轮到你了，前面买家不要，你要不要？海底不要 ，OK， 轮到我要啊，我说我要 ，OK， 要的话你交5000块钱，不交我就不交就下一个。好了，我交了5000块钱，他说 OK， 我这块地给你，我就直接出合同，然后。合同到我手里，我说哎呀不好意思，我改变主意了，那不好意思嘛，5000块钱就没有了。现在就是这样买的。以前是什么？以前是海蒂觉得啊，我想要，我先交个2000块钱，然后他说 OK， 我让你14天让你考虑考虑，你考虑不行再轮到我。现在没有，他就问你要不要，不要就我，就是这样一个情况，大家明白了？所以说现在市场变了，很多买家说哎呀，中介这个还要中间还有一个中间环节，我不要中介，我要自己跑去售楼中心。你跑过去的结果就是当售楼中心，除非你去蹲的话也不一定蹲得到。我之前去蹲过一次，蹲完之后他不好意思，我这边地都卖完了，我说我是第一个到的，怎么就卖完了呢？因为比方说我去蹲他的二期，他的一期有没有买到的买家，他的定金呢就直接给了那个开发商。明白。他的地在二期出来之前就已经有一些东西已经在私底下就已经卖掉了。所以说当你去蹲的时候呢，一你能不能第一个去蹲啊，假设你第一个去蹲呢，可能运气好可能有一点点，运气不好就没得挑，
就是他说哦，开盘出来，不好意思，我们今天是卖十块地，但是呢，有五块地已经被卖掉了。你就有很多，对啊，就很多小朋友就有很多问号，为什么这个地出来我是第一个，为什么就五块地被卖掉了？我告诉你这个背景原因，好吧？他们都是这样买的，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要去跟客户讲，就是说我要先拿你的钱，啊，不是说我要去坑你的钱，而是说现在这个市场就是这个样子。那像你说的，就是开发商他现在放地放的比较慢嘛，他就算有货，他也手里面捏着分批出来卖，那会不会有 B 开发商、C 开发商进来放地呢？不会啊，嗯，大家都是这个样子。有，因为我在同一个区域，我大概问过三四家，嗯，所有都是这样一个情况，因为一个开发商已经不能满足市场上的需要了，嗯，两三家开发商同时卖还是这样的情况，嗯，就是一样，并不是说我换一家开发商。我就有更多的选择，都是这个样子，都是这个样子。我之前在 Plara 那边帮客人看地，客人是一定要买，但真的是没有地。我问了三家，都是一样的情况，都是没有地。他说你要等大概一个月之后，或者一个半月之后，我们会有地出来，你到时候再来。那到时候再来又是同样的情况，所以说我非常着急跟客户讲，就是说你现在赶紧把那个定金给我，我私下。把这块地在开盘之前两到三个礼拜我先帮你先试一下处理掉了，也别再等开盘了，等开盘又是一样的情况，开出来啪50%没有，剩下50%有看中吗？看不中啊，那下一期都是这样。所以这边的开发商他不太会说我一下子放出来比如说200块地，如果他有这实力的话不会，100%不会，他有200块他也是10块10块卖，除非开发商脑子坏了，嗯，因为200块地出来，大家最后还是会挤破头，因为你选择面越多，他觉得越是会等，他觉得我一定要挑里面好的，最后把很多剩菜都挑下来了，他一定会混着来，你知道吗？嗯，明白。比较不错的，就品相比较好的地，混一些品相不太好的地放出来，那品相好的地卖完之后呢，品相不好的地没了，好地没有了，你只能卖这些品相不好的，品相不好带走一批之后呢，下一批再出来。那你说，哎，我平常卖这品相不好的，我要等后面品相好的，那 OK 可以等，更贵，就这样道理。但他会告诉你说，哎，至少这一批品相不好的地比后面品相不好的地便宜，就这样一个情况。那为什么有些人能买到好的呢？因为他早嘛，他是我的第一期的客户，他第一期没买到，他钱已经在我这边了，他一定会买，他跟我提前签的，那我为什么不卖给他？就这样一个道理。好吧，我觉得现在市场上面呢，还有一些买家他处于那种，怎么说呢，就是对现在一个买卖情况不太了解，还是本着就是说一板一眼的态度去买，啊，就是啊这个开盘啊是20号开盘，我就20号去买，或者是20号开盘有一些新大的客户，20号开盘，哎不好意思，那天我上班，我可能那天周末我去买，啊，你说思维还停留在之前，比较淳朴的一个买卖的一个节奏上面，就是 A 是 A，B 是 B 啊。但现在这个情况已经不是了。你可能前两年可能还能这样去买，但现在已经不是这个样子，好吧？真的想在现阶段想要去买地的，真的要提前说啊。你现在你今天跟我说今天也没有地，我只能这样跟你讲啊。雅各布，我今天要买XXX区啊，我今天肯定给不了你地啊，我肯定会先问你收钱，然后我说 OK， 你给我啊，我会先给你看一些卖剩下的，你要不要？不要的话，我会说你钱先放在我这边啊，四到六周之后啊，我会帮你，你把要求告诉我，四到六周之后我帮你去拿，好吧？就这一期就这么着吧。嗯，好。那大家如果有这个意向的，就给我私信，好吧？嗯，到时候再把雅各布的微信给到大家，大家把钱打到他的桌上，好吧？把钱拍在桌上，不要，打钱打到正规的账户，正规账户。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啊，大家想听的话题告诉我，好吧？嗯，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好，拜拜。最后请大家不要忘了关注我们的频道，因为我们的频道不仅有布里斯班房市的优质内容，还有布里斯班社会生活的方方面面，相信你一定可以看到一个有血有肉的布里斯班哦。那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